科学研究证实，母乳喂哺比任何替代品更有利于婴儿成长，为孩子一生健康带来长远好处。作为母亲，在母乳喂哺路上，无论有几辛苦劳累，当中要排除几多困难，面对各种的压力，都希望为他们的 BB 献上作为母亲与生俱来最好的一份礼物。而这一份勇气正是母亲的爱。到底现时本澳母乳喂哺政策如何？母乳喂哺室又是否足够？母乳喂哺妈妈背后有什么辛酸故事？社会、职场及家庭应该怎样提供适当支援，给母乳妈妈多一份支持？今期节目邀请到澳门母乳及育儿推广协会会长谭志清及两位母乳妈妈 Mini 和 Sugar 同大家一一分享。更多精彩内容，敬请留意5月13日星期六晚8点有线互动新闻台人才讲坛节目。